我是 Joyco， 每天早上准时跟你说早安。欢迎收听 Coco 早餐。时间是8:06，我是周玉蔻，欢迎大家继续来到 Coco 早餐节目。今天我们的7:30到9:00呢，进行的是特别节目，也就是政党票啊，18个政党怎么分时不分区立委里的34名。刚才呢，在7:30到8:00，我们访问了绿社盟的李彦荣，他其实是区域立委的提名人，那这个也是候选人哈，现在很冲刺。那接下来我们呢，刚才也访问了许玉仁，国民党的最科技创新界，大概在安全名单里面最年轻的一位，徐仁承诺我们他 TEDx 台北交给他的伙伴来经营，同时他说如果党意跟民意相违背的时候呢，他会沟通，而且以民意为主。那现在呢，我们在现场非常谢谢的是民进党的不分区立委的提名人的第16名，赫赫有名的林静怡医师。林医师早。赫赫姐早。各位听众朋友大家早。非常谢谢这个林医师过去现在还是妇产科医师一个礼拜看诊一次，但是他把他的大部分的时间都奉献给了民进党的妇女部。等一下我们来请教林医师这个为什么会接受16名的征召这16名的这个保卫战，现在是民进党的不分区政党票的催促当中的目标。那当然还另外还有18位，里面好几位我的朋友你怎么样是被这个拐到民进党党部来的？其实大概2002、2003年的时候，就跟很多妇女团体有机会做一些议题上的合作。那因为在说实在，我们在医疗界过去的教育是没有在谈性别议题的，对啊，我们就器官嘛，疾病嘛，对，那大概就是在这个过程中跟很多的我们讲的妇女团体啦、性别团体有一些合作，所以慢慢从他们这边学习到很多性别议题的概念。那他们也觉得这个妇产科医师还蛮能沟通的哦，不会只会闷着接生。对，所以很多有一些相关的议题的时候，他们会找我，就是说你用医生的角度来谈谈，或者是这个事情为什么是这样解释。那我自己一直很喜欢这个过程，因为我觉得在社会议题或者是社团议题然后跟我们在专业议题，它其实是两种不同的语言嘛。是，那能够让这两个语言互相沟通可以减少很多的误解那当然也可以让很多大家想要了解的事情更清楚为什么医疗界这么做，对，为什么社团界有这个疑问那大概在2000年到2007年都一直有这样子的沟通那2007年就在我那时候在妇女团体有一个叫做这个台湾女人连线那个时候在当时的行政院有一个妇权会他们说那林医师我们推荐你到妇权会当这个妇权委员所以好啊，很有趣哦那也在这段时间，因为慢慢的越来越有一些观察，就是说临床上面我会看到一些现象那这些现象不见得是我们临床医师可以处理的，是可能是在政策上很重要的所以那个时候我就很开心说那到行政院妇权会来一方面跟大家学习，二方面就是把我们在临床的一些观察那带到政府的相关的这些单位来让政策的时候进政策的敏感度有我们临床的观察跟这个性别的敏感对，那大概从那以后就慢慢跟这些我们台北的妇女团体伙伴们有很多的合作。所以你进入民党其实还是蔡主席的延揽咯，如果进民进党中央对不对，是你是放弃了医生的高薪收入也没有高，当然啦，在妇产科最近几年比较那个因为接生的小孩比较少了因为我是一个能不开刀就尽量不开刀然后能够跟病人多咨询就咨询的医师所以也真的收入也没有非常的民党不是一个很富有的政党，但大家都知道，那民党妇女部主任林静怡这个医师最令人印象深刻的是前年在选举的时候，柯文哲医生被你 K 了好几次这应该的。他有进步了吗？现在我觉得他还是有进步，他进步的还蛮快的虽然偶尔还是会讲出激怒人的话不好意思啊柯市长如果这个林医师进入立法院的话，那那些阁员在这个将来如果在质询或者说立法委员里面，那些男生如果想要用性别歧视或说这个性别对等不对称的方式来对待，不管是男生女生都会被你好好的防御这个部分我很容易被激怒不过我要帮我们民进党说个话，就是说
没有错，在很早期草创时期哦，那个时候的性别敏感度是比较差的。对啊，所以我也真的遇到一些朋友。那个大佬里面有人就说，谁没有去过酒家？你记不记得？当然，我还是蛮喜欢这个大佬的啦。就是对，就是那个年代，很多我们的前辈他们真的是说过这一些让现在的女生们听了都觉得很不舒服的话。可是这一两年我的观察了哈、哦，其实民进党，你看我们在。包含说我们妇女参政的部分、它制度其实是跑得很前面、对对对。那我譬如说我前年到民进党中央来工作嘛，那我们在观察，我们就会发现说其实不论是在办活动啊、我们在很多思考的层面或者是在政策的层面，其实很直接的是一个平等的概念。譬如说在民进党的活动上面，你很少看到那种被物化的女性的样子在做表演。其实早年民进党是用这种方式啊，什么花车啊，电子花车来做这个宣传。你说近几年就不会，近几年其实不会，不会有女性哈、对的身体或是肢体语言的动作。对，好，那其实林医师哈、曾经哈、有意参选过台中的区域立委嘛，对不对？其实是党的哦，那时候党本来希望你去选区域立委。对，其实你选区域立委。是一个非常你看他的讲话的口条跟他的这个外貌是非常具有，我这样讲外貌也有性别上的问题、自己打自己，没关系，我还是可以虚荣一下。就是他的这个说服力很高，而且林医师长得很高的。我刚才说你的那个手那么长，大大的，应该接生小孩的时候很安全，小孩子一出来，嘣就抱住了。是的，是你接生了多少小朋友？没有算过哎、因为其实这个就是一个工作，所以从住院医师时期一路到现在十多年了。现在还在台中哈、中山医学大学的附设医院，一个礼拜有一次门诊。对，门诊、只是说就接生跟开刀就暂时没有办法。好，我们抢救林静怡医师，他是不分区立委的第16名。等一会儿我们要跟时代力量的柯一正导演连线。现在这个广告结束之后呢，我们要跟那个最近一直被说他已经可能会失业的危险边缘的钟孔韶局长来连线啊、到底他当时是为什么就立刻辞职了，为什么会接受这个不分区立委第15名的征召呢？立刻回来咯，请听众朋友你不要走开，在选举之前我们今天的节目非常精彩哦。COCO 早餐，好，这个在我们现场的是哈、民进党不分区立委的候选人哈、这个第16名的林静怡医师。因为最近民进党在哈、这个不分区立委政党票哈、的告急牌当中呢，林静怡医师一直被蔡英文主席啊、跟其他的同志所提到，还有钟孔韶局长。这林医师一点都不害羞，你还说你害羞？我害羞no， 非常的这个条理分明哈、然后这个他很有公众人物的诉求，希望你进到立法院好好替我们女生把关哈。谢谢柯姐。好，现在我们在线上要这个访问的是在你前面一名的钟孔韶钟局长，钟局长早。柯柯姐早，各位听众朋友大家早。听说你已经辞职了。辞职了。那你辞职了，那当时为什么要辞职呢？是要替民进党做不分区立委的竞选吗？那到最后关头了，花妈说钟局长不可以让他辞职，你介绍一下你自己好不好，让大家在最后关头来这个把你跟林静怡还有其他我的好朋友徐国勇等等啊都救回来啊。其实我在75年就跟着党外的活动。你是劳工运动参与者。后来参与公运的时间就比较多，那时候再从戒严然后到开放在街头的一些的过程，然后在94年的时候刚好发生太劳事件高雄太劳叶吉兰叶市长，那时候我担任全国产业总工会的理事长，是那时候叶吉兰叶代理事长就协商请我下来跟他一起替高雄打拼，是那时候刚好就把太劳事件处理好，刚好陈局陈市长选举你就留在高雄市政府了。他就留在高雄。你介绍你姓，你是客家人，客家人对不对？客家人你的客家话讲得挺好的。屏东的不会客家人屏东的客家人。那我问你啊，蔡英文主席跟你讲客家话哈，你们两个可以沟通吗？我跟你讲，四年前他不会讲，蔡主席他出来选的时候那时候对话他都会教我教他客家话怎么讲，他不会不太会不太会讲
然后那个时候叶菊园叶市长就帮他特别找了老师上课，当然有时候到客家的时候，尤其到高雄啊，他也有一些的语言，他就会问我这个话要怎么讲、啊、然后自己就拿个笔记、啊、用波波摸和注音。哦，是哦。哦，现在比较现在很流利的、啊、不会了，他是、嗯、现在这几年下来看到主席的进步嘛、哦、他从4年前的准备嗯，到现在，嗯，我们都看、嗯、看到主席的一直成长的学习，是，所以他因为他跟你都是有客家血统的，你是客家的这个血统比这个主席还要多哎，对不对哈？啊、嗯，我一直都在客家庄，客家庄，包括我太太也是客家庄、欸、啊，是啊，哈哈，好，所以钟局长，你进入立法院其实是双重的代表性啊，一个是客家族群，一个就是劳工阶层嘛、嗯，对不对啊？嗯好，那嗯，如果嗯，你告诉我们大家，你这一位，因为我们现在在现场是林静怡医师，林医师她是妇女啊、的这个平等议题跟性别议题的一个专长人士，她还是医生，比较能够有同理心啊，要保护这个16名的林静怡，那15名的钟局长承诺大家进入立法院要代表什么样的这个嗯劳工跟客家族群的权益的维护呢？其实劳工朋友大家最关心的包括青年朋友嗯啊，就是一个就业的机会，对啊，现职的他是会希望有一个安稳的劳动三权，对，其实我自己一直在想嗯，如果有机会到国会嗯，我会给劳工朋友有6个安、嗯、6个安好，这个6安就是一个安定的就业机会嗯，安稳的劳动三权嗯，安心的工作条件嗯，然后有一个安全的职场的环境嗯，那安养的一个退休保障嗯，那这个安定的就业的机会，不管是从未来青少年朋友的一个劳参率嗯，或者弱势朋友的就业机会嗯，或者大家非常关心的非典型能力嗯，包括派遣对顾问公司啊，包括零工嗯等等，这些的雇佣的条件嗯，那我们希望能够针对这一部分再能够去强化这些劳工具有的劳动权益，那减少他不安定的就业的影响、嗯、是，我知道局长这个你们都有很多承诺，可是你们是不分区立委，你跟林静怡哈这个主任都是不分区立委，要听党的话耶、嗯、啊，可是党会听人民的话，毕竟大家都有一个理念啊，这个理念就是自己一直从走街头到行政体系，所以这个理念不会因为加入民进党而做改变，所以你坚持，你也不能说因为这些的法案如果伤害到劳工朋友，你就有所退缩。嗯，那这样进去立法院，反而是伤害到的这些劳工朋友的权益。所以钟局长在劳工运动上面的参与，其实很多的劳工运动者都亲眼目睹啊。你承诺这个将来党意跟民意哈、当然是以民意至上嘛，对不对？好，非常谢谢你哦，谢谢局长哦，请你加油。不会，谢谢大家一起加油。好，我们最后谢谢钟孔韶局长，不分区立委排名哈，民进党第15名。嗯，我们这一段只剩20秒，所以林主任、嗯、很多人也会说、啊、你们不分区办就是听党的这个指挥做事，能有自己的意愿吗？还是有啊。而且其实很重要的事情是说，这个党他本来就是要听人民的声音啊。嗯，我们不能去想象一个党都不听人民的声音啊。这个很重要。马上回来，林静怡哈主任在我们的节目现场。欢迎收听 COCO 早餐。8:33，我是周玉蔻，欢迎大家继续来到 COCO 早餐节目。我们在现场的是林静怡主任哦，他是民进党不分区排名第16名。原先呢，这个民进党希望的安全名单就是16名嘛、嗯、对, 对不对？那林主任，刚才我提到了，就是说党意跟民意如果有违反的地方的话，你们不分区立委不遵从党意就会被开除，哎，怎么办？有到这么恐怖啊？这个党哦，我想就像蔡主席讲过的，2008年我们失败过，嗯，所以这个党其实很清楚的知道，嗯，他应该要站在的是人民的这一边，而不是人民的对立面。嗯嗯嗯、所以即使我们是所谓不分区立委、嗯，我们还是要带着人民的声音进来跟党这边大家一起沟通。所以你要承诺大家民意优先。哎，对时代力量你们到底现在是什么样的感情？因为时代力量的柯医生导演现在在我们的电话线上、嗯、其实大家都是好朋友。柯导演是是好，你早，柯导。哎，是的。你现在给谁站台？哎，是给谁辅选呢？我现在啊啊、哦、当然时代力量了。当然时代力量，你前几天还跑去绿色盟嘞齁。
互相帮忙。哎，最近这个你们跟民进党之间的关系好像是良性竞争，互不口不出恶言。人家说你们等到选举完之后就会翻脸了，是真的吗？不会不会不会啊啊！因为我们有一个原则嘛啊啊，因为就是对的事情我们大家一起做啊。好啊，那我觉得以人民为主。好，柯导是民进啊，对不起，时代力量的推荐的排名的立法委员的不分区候选人第六名，第六名以后就没有人了，所以呢，民进党就说希望选民们能够好好分配，免得你们分走了七八名以后呢，第七名、第八名就浪费了，然后就会害得林静怡主任呢就上不了了。但柯导呢，第六名他已经承诺一定会进入立法院，不会啊、辞职，而且吴念真要去做你的办公室主任，我觉得这一点倒还蛮有趣的哦。吴念真做你办公室主任是好消息还是坏消息啊，柯导？我觉得绝对是好消息，因为他是一个绝顶聪明的人。哦，好，所以会让你变成一人立委双人服务，对不对？应该是。好，时代力量这个跟选民的对话跟民进党有什么样的区隔啦？我觉得因为我们大部分的人都是从街头过来。哦，你这很早很早、啊、对。对、嗯、那林局长可能以前也是。嗯。可是当然现在大部分都在政坛里面。嗯。那他当然也有不分区也是。对。可是我们几乎全部都是，所以嗯我们几乎这几年都跟民众站在一起。嗯。所以听到很多民众的声音，嗯，不公不义的事情是，所以很多事情没有解决，嗯，民众没有出发，所以我觉得我们应该帮民众多做一点。嗯，所以你近几年从文林院啊什么的很多的和废和啊，因为那个我是人我反和好像是你提的，你提出来的嘛，柯导，对不对？对对啊。哦嗯，好，诶，今天呢，我们看到你们两位哈，在林主任本来是在安全名单当中，现在因为时代力量的崛起，使得这个民进党这个危机意识很强。那将来哦，这个很多人会说，时代力量跟民进党，如果说时代力量变成第三大党，会不会变成一个掣肘的力量？这个柯导，你认为这样的一个说法公平吗？我觉得应该不会，应该不会啊、哦。因为我觉得完全是一个良性的事情。嗯，啊、哦、嗯。那我先说明一下，因为我会上去大概要220几万票。对。我觉得我要上去的机会也不大。哦，你是？我得很拼了。啊、哦，很拼哈。这几天很拼，才有可能啊，整个大家愿意。好，大家一起努力嘛，对不对？柯导其实是不分区立委里面哈非常这个亮眼的一位，他刚刚讲了，就投入这个群众的，特别是这两年的这个运动。不过你们回来一个林非凡，吓死了民进党哎啊！哈、嗯、应该他们也会预算到吧？大家都知道他最后两天退伍啊、而且他全力支持嘛，今天他也会跟我一起跑。你们是现在在跑区域立委是吧？这个洪慈庸跟林长佐跟黄国昌。对，然后下午会去火车站吧。啊、哦。要谢谢跟鼓励大家回。哦，要回来投票，要青年学子返乡投票。嗯。对，我觉得每一个人一张票是表达你最大的意念。嗯。所以应该每一个人都要出来表示，因为我们已经不在乎你投给谁，嗯，但是应该要出来投。啊、嗯，好，这一点今天我看到很多的政党都是这样的诉求。谢谢柯导啊，很辛苦哈、啊。现在在这个寒风当中啊，在浮选，其实所有的候选人都很辛苦啦。这个不分区立委候选人也都很辛苦。今天是最后一天，希望谢谢啊，谢谢柯以正导演，时代力量的不分区的立委的候选人是第六名。他刚才说了这个，不过不分区立委的分配是有他一个法令规定上的技术，就。超过多少就多少票，这个票还要
好像跟投票率跟得票的比例，然后再乘出来之后，就多少票就一位立委，多少票就两位，然后还要跟小数点比，对不对？很复杂，这个还蛮难跟选民。对对，不太需要，一般人不太需要知道这个。但是我们的中选会它有很好的这个计算机制，就先从前面算一名两名，如果你分到 2.9 名，那另外一个人叫做 2.8 那 2.9 就赢，就变三名，对不对？这个很复杂。但是哎，这个林主任林非凡出来这个退伍然后加入辅选行列，其实对年轻人的投票应该会有一些帮助吧。其实年轻人本来就一直很关注这场选举。你觉得年轻人的投票率会高吗？这次我们现在还是期望它更高一点，因为车票都还买得到，就是让人有点担心。为什么车票买得到？哎，车票买不到也很麻烦啊。是啦，车票买不到那这个就回不去啦。因为我看我的这个非常多，我有一些正在念书的这个研究所念书的助理，他们其实这几天是在写学期报告，学末报告，对不对？对。对，那还在有的还在考期末考。今天学生那天期末考考到一半，还跑去我们的造势晚会。哦，是哦，哦，你没骂他吧？没有，我很开心。还有一些是今天考完期末考之后，他们要收宿舍啊什么的，这个要回家啊。那不过千辛万苦投这一票还是很重要，因为那是未来四年，影响这个国家非常重大的决定。因为这个中央执政权的改变，好像今天各报都有这个将来。连美国国务院都要派出这个 Antony Blinken 到北京，当然这是他们亚洲之行，但是要跟张志军国台办主任见面，然后这个卡内基基金会的一位所谓的这个巡回最优秀的一个体制外政非政治机构的大使这个 Burns 也要来台湾啊，你就知道这一次的选举的结果对中美台日本啊国际之间的关注。但是最重要的是民进党的不分区立委昨天我跟陈其迈同台，他是12名嘛 ,13 名是游美女那很优秀对，也是妇女的运动性别妇权的。14名是林议员，有这个从政阁员的经验。那这个在这个情况之下陈其迈委员公开说，你们的学者专家其实涵盖了所谓的小党的理念。就是现在这个国家其实大家所重视的这几个重要议题，其实在我们的不分区尤其是在我们这些专家学者里面其实都涵括进来。你等一下帮我们解释一下好吗？好，让我们的听众朋友做一个非常这个理性的评估18个政党各位拿到选票你可要先深呼吸一下，找到你要投的那个政党，然后各位，你投立法委员跟政党是可以不一样的哦。那我们的三张票其实是三个政党都合法的，那大家要仔细的思索，要准备好你的投票通知单，还有身份证跟你的印章。哎，不过这个实在有点落伍了，希望下次选举是电子投票。马上回来。COCO早餐。时间是8:43:49，我们今天在现场为各位请到的是林静怡医生他是民党不分区立委排名第16名这个现在正在进行保卫战。那7:30到8:00的时候我们访问了绿社盟的李彦荣律师，他现在正在进行区域立委的选举，当然对于不分区绿社盟争取理念的这个选民的支持是不遗余力，而绿社盟最近也非常的积极呢。此外国民党的不分区立委里面有一位是亮点之所在，是 TEDx 台北的创办人徐玉仁他也是我政大的学弟他也投入了这个国民党的不分区立委，刚才他接受我们的电话连线访问的时候也希望由他来触动国民党的创新科技立法，那他的年轻希望能够带动国民党的世代的改革的力量那刚才我们访问了钟孔韶跟这个另外柯义正导演现在我们要请林静怡主任来告诉我们民进党当时推出不分区立委的时候非常叫好对不对？ 对， 对，那叫好的原因在哪里？较好的原因就是它真的呼应了这个社会这个国家目前大家认为急需要去好好面对的很多的问题譬如说长照议题，它其实在我们上一次执政的时候，执政的大概2007年那个时候，我们就发现台湾接下来会进入超高龄社会所以如果没有赶快准备社区足够
的这个长照的制度，嗯，那我们再来会面临很多人无法被照顾，或者是长照是国民党那个推这个，推动没有那个，其实我们那个他们坚持要赶快立法完成，可是反而我们在长照的专家们是担心的，因为现在的长照我们认为我们称呼为空壳长照，就是说你没有在国家没有先准备好足够的社区支持，然后照顾人力，那你跟我说你要做长照，钱准备了，可是你没有人可以做事情。所以你的立法委员不分区里面有长照专家，对，我们有长照专家吴怡晴老师，那其实要这样说，就是我们里面的当然我们有各个专家嘛，有长照，有大家最近最关心的食安，然后还有大家很关注的这个司法改革，这一些议题，那它其实都在我们的各个部分区委员的专业里面，可是其实我也比较喜欢建议大家这样看，就是说这些委员并不是说他做食安就不管长照，或者是说我做医疗就不做长照，譬如说以我的医疗的立场来讲，在台湾我们要减少未来的过度的这个医疗的资源的使用，我们就要有长照制度，你在社区长照做得好，就比较少失能的长者必须要进到医院去或进到安养中心去，是，所以那个是环环相扣的。那所以说民进党的不分区的这个名单呢，我比较喜欢这样把它举例，就是说反正要过年了，大家吃年菜，有的人很爱吃猪脚，所以他会觉得猪脚非常重要，有的人非常爱吃常年菜，他觉得常年菜非常重要，可是民进党身为一个执政党，可能的执政党，我们未来在提这些相关政策的时候，我不能用一个你很爱吃某一种菜我只给你这个菜，我们要给你的是一整份完整的，也就是说他可能没有那么大块的猪脚，但是我一定要把这个猪脚包括在里面，他没有那么大块的某个青菜，但是我要这个青菜一定要在我的政策里面，所以我们会变成一组，那所以很多人会觉得说诶，你某些部分你好像没有完全把我想要的东西全进去了，可是你在面对一个国家我们接下来可能有限的那么多的行政资源的时候，还有大家每个人都觉得自己的当前议题最重要，对，那这些议题你还是得整合在一起，让它可以同步的往前进，不可能是只有一个议题或两个议题是我们正在做的事情。是，所以学者专家里面，你刚刚说了包括司法改革，包括这个食安，包括长照，因为我们的人口的老龄化的趋势这个所显示出来的，包括劳工刚才我们也访问了中共首要局长，可是也有人这个质疑，一个完全执政的一个政党，如果国民党现在就说不能全部都是鹰派，他们的广告也是这样说的。那可是也有人这个认为完全执政的一个民进党那或许将来在我们的监督上面会比较的平衡会比较的这个公正一点。你所碰到的基层人士对于一个国会过半，民进党为什么需要单独过半？大家的质疑你们怎么样去解说呢？第一件事情像我们在谈鹰派这件事情，蔡主席所说的鹰派，对，所说的鹰派就是全部的人民，大家都有一样的想法，所以我们是一个一起的，好，它不是谁的派系，好。那至于说一党，就是说民进党的所谓完全执政的这个思考，第一个在基层上面有很多我们的支持者，我们都真的连我自己，我都忘不了我们2000年到2008年执政的时候，朝小野大，我们很多很多我们觉得很重要的法案，一直被杯葛，一直被恶意的去干扰，最后的那个遗憾。跟那个时候心里面觉得很那个时候你在行政院，没有，那时候我还是一介草民，一般的民众，可是因为我很在意，我很在乎的很多的政见，譬如说比方现在我们在谈最近有一些争议，我们在谈那个年轻人，他们在发现说他的护照上面他在出国的时候很多身份上面会被人家当成是中国，而受到一些很辛苦的对待，那其实在阿扁政府的执政的时候，我们其实那时候就曾经试过在那时候就要求要在护照上加注台湾嘛，光这件事情我记得那个时候就吵得很凶，当时的在野党的这个就是国民党的反对的声浪非常非常的大，批评的非常的多，可是其实这件事情到现在为止我们还是证明了说在护照上加注了台湾这个字，帮助了很多我们年轻人或者是一般的人，我们出国的时候不要被人家搞不清楚你的国家是哪里，这个真的到现在我们就认为大家都同意说这个真的是很重要的，或者当时在很多核能的议题上面，所以其实在当时执政朝小野大，然后很多被就是说大家当时的还没有学会当在野党的国民党，他们其实很多的议案真的是
恶意的悲歌。嗯，那变成说当初民众对于新的政府有很多的期待，嗯，是这样子一再的被消耗掉的。所以意思就是说民进党政府的经验让现在的这个民进党希望能够国会单独过半啊、哦、那这个当然国民党现在也在急起直追，毕竟他还是最大的目前最大的政党。那结果如何我们当然要看明天选民的抉择。今天我们请到林静怡医师，最重要的是他是妇产科医师出身，而且他在2000年以后就参与了一些妇女跟性别平等的运动啊。我们看到萧美琴在花莲被认为说他支持多元成家，然后就把他好像弄成一个黑函，上面有裸男啊，说他是什么淫乱啊等等。多元成家是淫乱吗？这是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台北我们看到我其实认为像丁守中、林玉芳两位过去都还是翩翩君子，但他们所说的为什么会有说男生留长发像女生一样就心理不正常，那或者是说女生叫男生叫爷爷他就会生气。这最近还有什么如果大家都说红中秋就是女人国，从一个性别平等，你长期关注台湾的社会发展，这个不只是国民党人会如此，其他政党也会如此，为什么会这样子？我觉得这个就是旧的思维跟新的人权思想之间的冲突。嗯，譬如说我们在谈同志平权，在讨论所谓不同的家庭组合的这个概念来讲，它冲击到了某一些人对于传统的这个家庭的概念。对，可是这个传统家庭概念哦，其实如果我们真的回到现实去看，本来很多家庭它的组成就不是我们所谓的单一的那种组合的成分，就一男一女这样。对，那其实我常说，我们以前在受的那些儒家教育里面，有一个叫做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嗯，好，大家都觉得这是很重要的这个国家的维系嘛。嗯，我们在学性别的人看到这个就觉得很不舒服。嗯，那这里面的人的劳务到哪里去了？所以这一类，这一类的，就是说那种父父子子没有女女妈妈，是啊，就是这一类的思考，这一类的父长制度的思维，他其实他认为他维系了这个社会跟这个国家，可是其实他就是忽略了，或他完全不把女性在这中间的地位给看进去。像我觉得这个，像我也支持多元成家，但是我也是，已婚啊，这个跟我的家庭的价值观，别人的多元成家的价值观，我们相互尊重啊，对不对？哈，所以如果是这样子来攻击萧美琴，真的是很不道德。非常，我必须说，我连那个光碟我都不忍看。对啊，那留长发，男生留长发有什么不对？不是，我记得是从那个郭文，那是谁？那个施文斌那个年代啊、他那个是以娱乐界，其实政坛留长发最经典的是金普聪啊，对，他不是都留长发然后上电视吗？对，就是男生的，像比方说这次批评他的长发，再往前面一段时间还有我们那时候有一个事情，是一位警察，他因为长发而被刁难，后来被革职，这些都是在挑战或让台湾的民众重新来思考说，为什么我们要那么在意头皮上面的东西？那是不是因为我们过去我们的政府他其实不太希望你关注头皮下面的东西？可是清朝人都留辫子啊，那个康熙啊、雍正啊，怎么不都留小辫辫吗？所以这么在乎头皮上的事情，表示他可能真的不太希望你脑袋里面多想一些事情。不，这当然就说这跟我们既定的价值观有关，就是他要诉求他自己的选民，但是如果他自己的选民要窄化自己，从一个人的丑发长短来看这个人的价值，其实这个是选民自己也某种程度也降低了自己的智商嘛，对不对？对。那但是不管怎样，就说这个如果红中秋都像红中秋，大家就变女人国。那女人国也没什么不好啊，女人国也很强悍啊。女人国我们会对男人好一点，真的，大家不要担心。所以很多男生其实还有男人还是有这个。其实我觉得台湾的男生已经进步很多了，真的也不太责怪他们。而且我一定要强调说，当这个国家的性别平等意识越来越高，男生会过得比较轻松。不过他们这些年轻人，我看时代力量这个所这个吸引的，或说绿色盟啊，还有其他的这些这个理念型的政党所吸引的选民，就是20到29岁。对，这个性别的相处，我觉得男生都很不错呀。是是，我们是真的一直在进步。像我们的成品就很会照顾女生啊，没事常常帮我收拾皮包。
就是所以其实像这一类性，就是说我觉得台湾目前已经这次的竞选，这次的选举，我们可以看到新的政治，新的思考。好好，礼拜一就有结果咯。以上言论不代表本台立场。